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南，欢迎收看头脑眼大设计。俗话说鼾声如雷，不得不说，打鼾对于每个人都是困扰，打鼾的人是，听鼾的人更是。可如果不想戴耳塞或者是分窗睡，你有没有什么其他办法可以解决这个问题？或许你需要这个打鼾神器，轻轻一贴，1秒搞定打呼，从此睡得香，身体棒。这个黑科技止鼾神器就是云中飞第5代智能止鼾伴侣智能喉部按摩器，号称是世界上第1部智能止鼾设备，不用手术也不用吃药，让你轻轻松松科学止鼾。那它到底是如何工作的呢？首先我们要知道打鼾到底是怎么引起的。咽喉部的肌肉松弛导致气道堵塞，气流通过时就会发出鼾声。而这款智能止鼾器，别看它小小的，它可承载着2大核心止鼾技术：智能止鼾识别系统和骨传导止鼾技术。无论你的呼噜声多么奇特，它都能够在1秒内精准预测打鼾的频率以及打鼾的声音大小，随后它就会发出特定低频脉冲信号，刺激和按摩喉部肌肉和神经，从而调整我们的呼吸节奏，维持正常呼吸的状态。整个干预的过程由弱至强，点到即止，尽可能降低对睡眠的影响。它的使用方法也很简单，使用前将粘贴部位清洗干净，然后把赠送的电极片贴在喉部，长按主机开关键，开机即可。时刻的超轻身形称得上无感式贴合，你甚至会忘了带了这么个小家伙。低频的脉冲非常安静，绝不会吵醒。满电情况下，续航时长约为15个小时，周末想睡一下懒觉都够用。目前止鼾神器 Snow Circle 正在以早鸟价$59的价格众筹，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怎么样呢？看完这个视频有想说的，就在视频下方留言讨论。视频元素来自互联网，由头脑眼大设计剪辑制作。欣赏最新奇创意生活，请关注头脑眼大设计。